马来关心即个天平风台安尼个刷倒转来，速度有较紧。今仔返点2点的时阵，就通过了荷兰偏外海10公里的所在无定律。啊，毋过游玩和恒春甲台武所在考起11级的强风，即马全台湾也搁伫陆上风台警戒范围。 恒春吹起11级的大风，好在风台的中心无定律，雨无亲像顶届遐尼大。透早2点，天平的中心通过荷兰偏外海10公里的所在，会知影已经来到南势的北东风，离中心上近的台东规暝到会知影拢是风强雨嘛大。不过随着风台渐渐往北行，其他地区嘛拢会落雨。请高屏山区的朋友们一定要特别小心。而随着台风慢慢远离。 花莲地区、宜兰地区的雨势也有机会逐渐的增强一些。那北部地区在今天下午以后，整个下雨的时间以及情形也有机会比上半天再更显著一些。到下早10点，全台湾累积雨量上侪所在，拢伫个台东、金峰乡已经超过300毫米，花莲的富里嘛有165毫米。气象局表示，天平的速度搁咧变紧，强度嘛有减弱的趋势。不过，即马全台湾的本岛拢搁伫伊的暴风圈内底，半暝以后就可能会当脱离。如果未来它持续以这样比较快的速度移动，气象局也不排除它对我们影响的时间会再更为缩短。整个陆上警戒。 有机会在今夜到明天清晨之间就解除。海上风台警报的部分，气象局估计会伫明仔载透早到下早时阵解除，到时阵全台湾的雨嘛拢会慢慢停落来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